千夫所指，这些艺人涉性侵演艺事业跌谷底。女星蛇姬林采缇老公男团 Wanderlover 成员胡瑞儿2018年6月16日深夜，趁林采缇即将临盆在家待产，居然跑到信义区夜店开始狂欢把妹，事后遭一名女子指控检视性侵，台北地院经宣判。而艺人涉及性侵案不止一桩，包括春节前被台北地检署起诉的钮承泽，以及遭判刑定验入狱服刑至2017年8月假释的名导张作骥，还有官司正在高等法院上诉中的秦维，案件都引发社会关注，三人的演艺事业也跌到谷底。钮承泽，童星及演员出身的钮承泽52岁，因为拍出《猛甲》《军中乐园》等卖座强片而大红大紫，但在去年拍摄新片《跑马》期间，他因为对一名年轻女工作人员欣赏有好感，于2018年11月24日晚间透过剧组主管邀约对方到他东区住家喝酒聊天。席间钮承泽与剧组主管不断劝女子留下，女子于是在所有人都离开后独自留下，没想到钮承泽直接把她扑倒在沙发上，粗暴扯衣拉裤，用手指性侵得逞。被害女子随后演商提告，消息曝光，钮承泽成为众矢之的，到警局被检应讯时都引发媒体追逐，检方侦查两个月后不采信钮互有好感辩词，于春节前依强制性交罪起诉。钮承泽拍摄的新戏《跑马》也因此停摆。2016年，一名女造型师在脸书公开起诉遭秦伟性侵，引发多名被害人们跟进，揭发秦伟是诱奸性侵惯犯的真面目。秦伟神隐20天后，虽然召开记者会说明，但还是在2016年11月被台北地检署认定性侵八女起诉求刑。41年台北地院审理一年九个月后，2018年8月认定秦伟共对三名女子犯下强制性交罪，各判刑四年合并执行八年，案件目前上诉二审中。案发后秦伟所有工作停摆至今。张作骥，张作骥58岁，曾入围及参与台湾及国际影展多达100次，但2013年5月间他与工作伙伴及友人在工作室饮酒聊天，竟对一名酒醉留下的女编剧伸狼爪，事后被法院依成绩性交罪被判刑三年，10月另判赔200万元。2015年4月入狱服刑，服刑期间他以监狱生活为题材拍摄短片《咸水记》的滋味，入围台北电影奖。2017年8月张作骥获假释，共服刑2年4个月。虽然2018年5月张作骥最挂心的老母亲去世，但他还是振作，在同年7月开拍新片《那个我亲爱的陌生人》，现已杀青。